因为我觉得通过这一次的合作，你让我看到了我最初认识张碧晨的那个样子，那个唱着他说唱着梦一场，唱着后会无期的那个张碧晨，一个那么年轻的小女孩，看起来有点怯生生的，但是却唱着那些特别充满了故事的歌。只要能在夜里翻来覆去的时候有寄托，等不到天黑，然后不会太完美。那这么多年以后，他好像又变成了自己歌里故事的那个人，他给我们带来了更加深刻的情感的触动。那一刻，我真的分不清楚多年前的那个小女孩和今天的这个张碧晨，他们变了吗？但是我给我自己一个答案，我觉得张碧晨没有变，他对音乐、他对生活的热爱没有变，因为今天的他在唱歌的时候，带给我们的还是那样不变的感动。